好，来，同学们，咱们继续聊我们这个设计模式啊。今天给大家聊一下这个桥接模式啊。当然，有的人翻译为这个桥模式，对吧？有的人翻译为桥梁模式，单词叫 bridge pattern 啊。我一般呢，绝大部分的书还是翻译为桥接模式啊，因为这个名词应该更加的，我觉得是更加的好一些了。那么咱们在这儿呢，来看一看，首先说。桥接模式呢，它用于一些什么样的场景？用于什么样的场景？那么大家先看一看，在这儿呢有这样的一个，有这样的一个层次，大家看一下。假设我们要用我们的类和对象呢表示这个这样的一个层次结构，来我们看一看，它有什么呢？电脑下面啊分了这样三大类，根据它的类型分为台式机、笔记本啊、平板，然后呢？在这个台式机下面又分为什么呢？根据品牌又做了划分，联想、戴尔、神舟，看懂了没有？笔记本也这也是啊，联想、戴尔、神舟，当当当当。那么是这样的一个多层次的一个继承的结构，有这样的一层，有这样的一层。那么这种时候呢，你会发现，如果我们要用这个简单的继承来实现的话，会非常的繁琐啊。比如说我要定义一个电脑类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定义电脑类，电脑类下面有什么呢？有台式机，对吧？子类，然后又是什么？子类，这就很繁琐，一下子我们会多出很多这样的类。如果我后期要增加新的类呢？比如说神舟笔记本，对吧？我要增加一个华硕这样的一个品牌，那么我是不是要在台式机下面加个子类华硕？笔记本这儿呢，华硕笔记本；平板这儿呢，华硕平板，会多这样很多内容。这时候你会发现，这种结构呢，就。我们去用的时候呢，就非常的繁琐。那么我们有没有办法去避免这些问题？要不这样，为了加深大家的印象呢，咱们干脆我在这儿呢，来给大家干脆定义这样的一个，按照我们现在这个层次呢，咱们定义一下，让大家体会体会，好不好？回头的话，大家课下也可以复习一下。打开我们的这个，打开我们的 My Eclipse。好，继续我们的 pattern 啊。哎，怎么这还有错啊？上次没写完还是怎么着？啊，注释点就行了啊。上次的这个示意，来，接下来我们来定义一下啊，定义一个新的包，咱们就叫 bridge 吧，好不好？桥的意思，桥这儿呢，来，咱们定义一个，这里边呢，按照我们这个层次结构，大家可以定义一下，啊，你可以想象一下啊，有电脑，有个 computer 类，对不对？你可以作为一个抽象类，也可以作为一个接口，定义一下，然后呢，下面有三个什么，三个这个子类，啊，简单看一看啊。咱把它定义为接口吧，computer。接口里边呢，方法非常简单，就搞一个销售的方法，因为我们这是为了方便销售统计我们的电脑，对不对？销售一下，好，这作为一个对应我们这儿这个电脑，对吧？它的一个接口，然后下面定义三个子类，来叫 desktop implements 是吧？computer 啊，实现我们这个 computer 接口。好了，在这儿呢，只写一句话，叫销售。电脑好久没用了，最近过年啊，休息了好多天，电脑给我妈用了，所以这些输入法都换过。但是我再换一换啊，销售台式机。好了，这是我们的台式机的这个类。那一样的道理，如果我要销售笔记本呢，对吧？是不是也要定义这样的一个实现类啊？啊，叫 laptop 啊，笔记本在这个英文里面叫 laptop。我在这儿呢修改一下，叫销售笔记本。当然了，还有我们的什么 pad 对吧？
平板电脑啊。然后呢，在下面呢，我们可以干嘛？增加我们的相关的子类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我要增加这个联想的，啊，联想的笔记本，我可以干嘛？继续增加，来 ，class 什么 ，Lenovo Desk 什么 ，top 桌面笔记本啊 ，extend， 好，这个呢是继承了我们这个桌面这个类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个在这儿呢重写一下我们这个 sale 方法，明白了没有？打印一下啊，就说销售那个联想台式机，一样的道理，下面还有什么啊？还有这个 Lenovo laptop， 你大家看这个流程很繁琐，对不对？联想笔记本啊，我还可以销售这个联想的 pad， 好，大家看这种结构，如果我继续走呢，我还可以写什么，比如神州，对不对？来，在这儿，当然我们再写的话就繁琐了。我把这个选中，然后 Ctrl F 进行替换就行了，把这个 Lenovo 替换成神州。神州的是怎么说？神州电脑，就神州吧。好了，替换完了，然后把这个文字联想替换为我们的神州。啊，神州是啊，第二这个说。好了，我们这三个类也做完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你要再做什么，比如说戴尔，那么大家看到底是不是一样的？神州替换我们的戴尔啊。然后再是这个神州，啊，找汉字啊。好了，大家看，这样我们这个类结构就写完了，它呢就真实的展现了我们刚刚这个层次结构。大家看，定义了几个类。那如果我要再，对吧？我要再干嘛？再增加新的品牌，那就麻烦了，是不是？这结构就很麻烦。那么咱们把这个类图也可以给大家画一下啊。我定一个。未使用桥接模式啊，来大家看，我把这个类文件呢拖过来啊，好了，大家看这个，这就是我们这个类结构，你可以看到很繁琐啊，这个 desktop 下面有什么？有三个类，对吧？它下面有什么？有三个，它下面有三个啊，如果然后呢，他们是实现了我们的这个 computer， 对不对啊？这个有点难看啊。凑合看吧，这个大家这个没有关系。得了，要我画两根线吧，还是？意思就是说，大家看这种结构呢，如果你要按照咱们这种套路走的话，是有问题的。如果我现在在整个这个，哎呦。好，大家看，如果我现在要干嘛呢？增加新的品牌，那就意味着什么？要增加，在它下面加个子类，它下面加子类，它下面加子类，对不对？如果我要增加什么呢？在这儿，我要再增加一个新的那个比如说有桌面、笔记本，还有这个平板，我现在加个智能手机，那是不是意味着每个品牌下面都要加子类？它这个可扩展性是有问题的啊，非常非常繁琐，明白了没有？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干嘛呢？我们就接下来思考。说有没有办法避免这样的问题啊？避免这样的问题。刚刚呢，根据我们写这个代码呢，我们发现扩展性是有问题的，
你要增加新的类型，对吧？整个品牌数，对吧？下面扩展子类非常非常繁琐，增加很多类，增加新的品牌，也是什么？也要增加很多这个类。也就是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个类的膨胀个数为什么引起的？它其实就是这样两个内容。增加新类的话，无非就是什么？要么增加电脑类型，要么增加什么？新的品牌。现在我们增加这个新类型的时候呢，会引起这个类型的膨胀，是为什么？它的一个原因是什么呢？是因为我们这个设计这儿的时候呢，每一个类都承担了两个职责，违反了这个单一职责的这个原则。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联想笔记本、联想台式机这个类，它承担了两个因素，第一是品牌，就联想；第二呢是什么？是我们的类型。下面也是一样的，神州台式机也是一样的，神州，对吧？这个呢表示了我们的品牌，这个表示了我们的类型，也就这一个类呢，会有这样引起类变化的两个原因。那么我们就想，能不能把这个类型跟那个品牌呢，干脆就分开，干脆分开，我们看一看。这是刚刚那个问题啊，刚刚那个问题就是说，我们把这个类型维度呢，台式机、笔记本、平板电脑作为一个维度单独列出来，品牌维度这儿呢。也单独列出来。现在我们是把他们的都什么都分到一起了，把他们两个放到一起呢，形成这样的一个维度。那我把它分开以后呢，我能不能这样做？他们单独构成一个类型的集成结构，他们呢单独也搞一个结构，然后呢通过某一个类把他们俩关联起来。这个类就像个桥梁一样，对吧？这就是我们的桥接模式。这是一个这是一个结构，对吧？这是一个类集成结构，这是一个类集成结构，通过一个新的类，是吧？一个 bridge 类，把它们俩关联起来。然后我去变化的时候呢，好，你在这个类型维度里边，你要加新的内容，你就加吧，对吧？在这新加个类，跟我这没关系，对不对？你这儿加品牌，你也加吧，独立的变化，明白了没有？你的变化呢，不会引起我这儿的这个起什么变化，听懂了没有？都作为一个独立的变化，这样去走。这就是我们这个桥接模式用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场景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以后大家去分析某些类啊或者一些场景的时候呢，如果有两种这样的变化维度，甚至还有多种，对吧？两种以上这样的维度呢，那么我们就可以考虑使用什么桥接模式。你要不使用桥接模式的话，你这个类集成关系非常非常复杂，会越来越复杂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使用什么呢？使用这个桥接模式。大家看这个类图了。看这个类图啊，如果我们用这个桥接模式呢，要处理刚刚那个这个类关系的话，是这样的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 computer，看到没有？它下面有什么？有这个桌台式机，有这个笔记本，当然你也可以新加什么？新加这个pad，对吧？平板电脑也可以新加，我在这儿呢，为了节省篇幅，我写了两个。然后这儿大家看，brand 是我们品牌的意思了，品牌啊，这个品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品牌这儿呢，Lenovo 和我们的戴尔，他们俩是实现了我们这个品牌，那么他们也是一个独立的什么集成结构，他们也是一个独立的结构。然后呢，我在这个 computer 里边，大家可以注意到没有？我在这个里边呢，哎，大家看。有这样一个属性叫 brand，它相当于它这儿呢去依赖于它，哎，我在这儿呢定义了一个属性，持有了它这个里边的一个对象，明白了没有？这样我就持有了它以后呢，我就具备了它的一些信息了嘛，对不对？它的一些特性了，这就是一个桥接模式的一个整个的一个内容。也就是说，这里边呢一个关键在于什么呢？在于这儿。我把另一个继承结构的里边这个对象呢，作为我的属性放到这儿，它就像一个桥梁一样，沟通了我的这个类结构和这个类结构，同时还不影响我在这儿呢做一些新的变化，增加新的子类，对吧？因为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都继承于它，所以你增加新的子类呢，也天然的具备了什么？具备了品牌这个特性。我在这儿呢又要增加新的品牌，也不影响我这儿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用代码来实现啊，大家看一看，把这个例图给大家分析明白之后，咱们用代码实现一下。
我在这儿呢，咱们先建立一个这个品牌类吧，好不好？先建一个品牌对象，叫 brand。哎，这应该是一个，你可以把它作为一个接口，brand 是品牌的意思啊，可以作为一个接口。好，void 啊，sale 销售的意思。然后呢，为了这个咱不让咱们这儿写那个例特别多啊，我在这儿直接写品牌了啊，Lenovo 写到一个文件里边，Lenovo 应该是 O 啊，然后实现了我们这个 brand，对不对？来，联想啊，电脑。至于是什么电脑，我只知道品牌，对不对？什么电脑我不知道。然后这儿呢是什么？戴尔，对吧？咱们就写两个就完了啊。好了，关于品牌这个结构呢，类层次结构我们就写完了。然后接下来写什么？写这 computer。这儿因为我们已经写了个 computer 了，我在这儿呢，咱们就建一个 computer 二吧，好吧？以示区分。我在这儿呢写一个这个 computer 二，那么大家注意，这儿呢我们就不能使用接口了，我们要使用一个咱们使用抽象类吧，二不能使用接口，咱们使用抽象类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里边需要有一个公共的属性，就这个类里边呢我们要有一个不能用 private 啊，protected，因为你肯定要让你的子类去使用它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是把它定义成这个 brand，好了。去持有了我们这个 brand 对象的一个引用，那我们这个电脑呢就天然的具备了什么？具备了品牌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接下来干什么？然后咱们这个写构造器啊，写的时候呢，就让你把我这个 brand 传进来啊，好了。在下面呢，我们写一个 sell 方法，销售嘛，对不对？销售这儿呢，我们就写一个 brand 点 sell，调用我们这个它这个里边 sell 方法，明白了没有？调它这个方法啊。好了，下来呢，我们再定义我们的桌面类啊，desktop 也写二了，因为已经定义好一个 extend 什么。computer，哎，来，我们看一看啊，这里边呢，也是定义它的构造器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这个 cell，这个 cell 这儿呢，来，我们看一看啊，cell。你仍然可以调用复列 cell 方法，但是这儿呢，根据你的情况呢，可以调也可以不调，对吧？自己看着办。然后呢，我只是在这儿呢加一句话，因为我们这是卖这个台式机嘛，对不对？销售台式机，做一个标记。好了，还有一个是我们的这个 laptop 啊，laptop。销售什么？笔记本。好了，大家看，这又是另一个什么？另一个维度的结构。这个电脑类型的吧，维度。好了，现在呢，品牌和它都写好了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个电脑类型里面呢，也持有了我们这个品牌的引用，对不对？这样就把它们的关系呢，就梳理好了。现在如果我要新加品牌是没有关系，大家看啊，这是我的电脑类型的维度。如果我要新加品牌，很简单，在这儿加一个子类即可。如果我要新加类型，没有关系，在这儿新加即可，都是独立变化的，明白了没有？它们俩之间没有关系啊，都是独立变化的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们来做个测试啊，大家看一看，我们来写一个。client 客户端测试啊，好，暂时还不引入单元测试了，咱们就没方法测。
我们看一看。假设我在这儿呢，有一个什么，我要销售什么电脑呢？我要销售联想的啊笔记本电脑，我销售它，我们该怎么表示啊？看一看，首先它是 computer 对不对？computer 二啊，叫 C 吧。然后呢，new，你是不是笔记本啊？new 什么？laptop。同时，你是笔记本还是什么？是联想笔记本？我就把什么呢？把联想这个品牌呢？传进去啊，Lenovo。好了，大家看，这就是表示了我们的联想笔记本。它这个对象呢，表示笔记本的类型；它呢，表示什么？联想的类型。也就是说，用组合呢来代替了我们的继承关系。明白了没有？然后呢，C 点什么？Cell。来看一看啊。好，销售联想笔记本，销售联想电脑，这是表示的是我们的什么品牌，对不对？销售笔记本。意思是什么？笔记本，看懂了没有？好，大家看，现在我还是那句话，如果我们要新加品牌，是多么的容易啊，对不对？这是 Lenovo 戴尔，如果我要新加神州，对吧？直接加就完了，对不对？跟我的另一个变化的维度层次结构呢，没有任何的关系啊。神州就叫神州吧，神州销售。神州笔记本啊，好了，大家看啊，现在要销售神州电脑，神州的什么台式机啊，看看怎么写啊，非常非常的类似啊，不能，computer 二啊，C 二吧啊，new 什么，我销售台式机对不对？叫 desk 什么 top 二啊，new 什么神州。好了，同学们看，C 二点什么，Sale，看一看，神州电脑品牌，还有是什么台式机。那么大家看，这样呢，我们就达成了什么，跟它一样的效果了啊，跟我们刚刚这个地方一样的效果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是可以独立变化的，后期的扩展非常方便。听懂了没有？来，顺便把这个图画一下啊，图咱们 PPT 里也有，其实，就这样的一个图了，简单画一画吧，让大家顺便熟悉一下这个类图。UML 这里边写个这个桥接模式啊，然后呢，因为这个 MyEclipse 画的非常方便啊，是，来，拖过来就行了。好了。啊，其实就这么回事了。然后这个就它这个生成这个线呢，就很不完美啊。整体上还是不错的，就这个线出来以后贼难看。再来一个，画点给大家看啊。好了，然后这个他这儿呢又干嘛？要持有了它，对不对？依赖于它，画个依赖线啊。好了，就完了啊。好像跟咱们那个图画反了是吗？挪个位置吧，大家看得顺眼一些啊。好，然后好了，OK，这是桥接模式的一个内容了啊。当然，这个 client 这儿呢是 client 去调用他们两个，对吧？这个画也行，不画也行了啊，没关系。
好了，那么这个讲完之后，咱们再聊一聊，最后再总结一下了啊。条件模式可以干什么？可以用来刚刚说了，取代我们的多层集成结构啊。实际上，它也用来代表我们这个大家以后遇到这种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在 Java 里边呢是没有什么没有多重继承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这有多重继承的话，我们一个电脑可以继承品牌类，也可以继承什么类型类，这也没问题。可是呢，Java 里面没有的话，你只能采用这样的结构就很繁琐了。所以有的时候呢，就是条件模式就可以用来代替这种多维度变化，对吧？多重继承的这种情况的时候呢，可以使用我们的条件模式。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下面一些这些内容呢，都是我们在开发中会使用这个条件模式的地方。JDBC 大家以后会学，它的这个程序用途设计的时候呢，就使用了我们的条件模式。AWT 里边的 peer 架构，当然 AWT 本身呢是我们 Java 的这个用户界面编程的里面的一个基础啊，现在基本就不用了。不过呢，它里边的这个 peer 架构也采用了条件模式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些开发系统里边呢可能也会用到，比如说银行的日志管理，大家去这个银行取钱啊或者干什么，都会给你生成日志。一个日志呢，这个银行系统里边日志它是分为两种类型的，比如按格式分类。还有按什么？按具体分类。那么大家注意哦，它这就是变化的两个维度，两个维度。按格式分类呢，有操作日志，有交易日志，还有什么异常日志，对吧？取钱呢出现异常了，钱没吐出来。然后呢，按具体分，对吧？我在本地，你在北京注册的卡，本地记录日志，但是你去了西藏，对吧？在西藏交易，对吧？它的这个异地的一个记录日志，这就是大家看，这是一个维变化的维度，这是一个维度，有两个变化的维度，就非常适合我们的条件模式。就像我们的品牌分类和什么电脑类型分类一样嘛，我可以这儿呢可以使用条件模式。还有呢，像这人力资源部门奖金的计算，在人力资源里边呢算奖金是很繁琐的啊，因为奖金有各种各样的分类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什么呢？把这个奖金计算呢也可以使用这我们的条件模式来做。比如按奖金的正常的分类有什么？有个人奖、团体奖，对吧？年终激励奖。然后呢，各个部门又不一样。按部门又重分一次，这也是两个变化维度，听懂了没有？也要使用什么条件模式，不是非常适合，是必须使用条件模式。你要不使用的话，它这个类，对吧？类的结构呢，就像我们一开始看那个电脑类型分类一样，会非常非常繁琐。还有像我们的办公系统里面的消息处理，一个消息呢，可以按业务类型分类的话，有什么？有普通消息、加急消息、特急消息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分类。还有一个按消息的发送的方式呢，也有一个分类，站内信，对吧？系统内的消息，手机短信、邮件，听懂了没有？这都是一些什么发送方式的分类，这也是两个变化维度。那这时候呢，也只能采用什么条件模式。当然了，在咱们这个一级里边呢，去做这些东西是不太现实的啊，这都是在系统里边都是很复杂的。很复杂的功能啊，很繁琐的功能。但是我希望你能明白我们这个桥接模式的用的地方啊。总之呢，你大家以后记住，只要是具备多个变化维度的时候呢，好，想一想，说哎，老高讲过一个桥接模式是可以用的，那么就拿过来看看我的代码好不好，抄一抄，改一改，听懂了没有？好了，关于它我们就讲到这儿。